音效在电影中是个经常被忽视却又极其重要的存在，例如《舌尖上的中国》里各种令人垂涎欲滴的烹饪声，惊悚片中汗毛站立的声音细节。然而这些好像理所应当的音效大部分都不是同期声，也就是说不是跟随镜头直接录下来的，而是后期用一系列骚操作模拟。而这群脑洞大开能利用各种常见物品模拟或创造声音的人叫做拟音师。最近神奇动物的第3部上映， B 站找到我让我做点什么，于是我们一拍即合，决定复刻它的音效。我从前2部神奇动物中选出了4个片段作为尝试复刻的素材，比如这一段皮克特在扯纽特的纽扣。我们可以听到，除了皮克特的叫声，这里还有纽扣线断掉的声音、与衣服的摩擦的声音、掉下去翻滚的声音和纽扣滚走的声音等等。线的声音很好搞定，我用了2股细线控制松紧，弹出3个音调。皮克特的翻滚声众所周知找个活的皮克特帮我来录呢是有一点小难的，所以说呢，我从冰箱里找到了一个它的平替，效果好像还不错啊。你说皮克特的叫声这是我升了个调然后往死里夹出来的。纽扣滚走的声音，我先是找了个差不多大小的道具，但是录完之后总觉得声音哪里不太对，就总觉得这声音不够大气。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微距镜头下，我们处在的其实是皮克特的视角，对他来说纽扣其实是个庞然大物，我们得表现出在他的耳中如同车轮滚过一般的纽扣声。于是呢，我找来了更大的道具，效果呢是这样的。我还在后期做了一些调整，表现地板到地毯材质的变化。在另外3个片段的音效制作中也遇到了很多有趣的事情，比如这个比利威格虫，我尝试了很多道具去模仿它的声音，最后还是发现这嘴比较好用。秀秀偷金库这一段，我找空了家里的金属物件，还有模仿秀秀小喘气的时候，我差点一口气没上来过去。脚驼兽的脚步声，我用的是1通马桶踹。在经过了长达10小时的拟音、录音和混音之后，终于我得到了下面的成品。有兴趣的去看一看吧。我是雪人，这里是胖雪人说，我们下期再见。